诸葛亮在第5次北伐时病逝于五丈原，这是诸葛亮与司马懿的巅峰对决，就连病逝之后，双方依然在斗智斗勇。那么五丈原具体在哪？司马懿为何不与诸葛亮决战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诸葛亮第5次北伐及病逝五丈原。从228年到231年的4年之间，诸葛亮发动了4次北伐，结果都以失败告终。诸葛亮意识到粮草辎重是决定北伐成败的关键因素，因此第4次北伐失败之后，他便决定秣兵立马，休养民生。在接下来的3年时间里，他一刻都不敢懈怠，一边休兵劝农，筹集军粮，一边训练士卒，处理政务，为下次北伐做好充足的准备。为了解决粮草问题，他命人在包斜道的入口处修筑了底阁，并将大批军粮囤积于此。234年，经过3年之久的蛰伏，终于准备就绪。2月，诸葛亮率领10万大军从汉中出发，进入了包斜道。此次北伐的目标虽然是关中，但并不是准备拿下关中，而是断绝关中与陇西的联系，然后控制陇西各郡以及凉州，进而两面夹击，蚕食曹魏。这样既符合蜀汉的国情，也符合诸葛亮一贯谨慎的用兵之道。大军出发之前，他已经派遣使者前往东吴，与孙权商议对策，准备同时攻伐曹魏。3月，曾经的汉献帝，后来的山阳公，与诸葛亮同岁的刘协病逝，享年54岁。4月，诸葛亮的大军翻越秦岭，来到了眉县附近。与此同时，司马懿也率军来到了渭水北岸阻击。这时，司马懿对将领们说，如果诸葛亮从武功水出兵，沿着秦岭山脉向东进军，的确有些麻烦，但是如果他向西前往五丈原，那就不必担忧了。渭水与武功水交汇的三角地带，有一块凸起的黄土台，被称为五丈原。原上地势平坦，东西两侧则是陡峭的山壁，地形非常险要。不出司马懿所料，诸葛亮果然率军前往五丈原安营扎寨。得知诸葛亮驻军五丈原，曹魏的将领们便建议司马懿放弃渭水以南，在渭水北岸扎营，等到诸葛亮率军渡河之时，半渡而击，定能击败蜀军。可司马懿认为渭水之南有百姓积聚的粮秣财物，不可放弃，于是他率军渡过渭水，然后背靠着渭水筑垒扎营。这时，曹魏的将领们想起司马懿的推断，只要诸葛亮进驻五丈原，便没什么可担心的。于是诸将非常高兴，只有郭淮忧心忡忡。他对众人说，诸葛亮肯定会越过渭水，占据北原，然后便可出兵北山，断绝陇道，扫荡魏国的百姓以及北方的胡人，此乃国家安危之大患啊！司马懿这才意识到了北原的重要性，于是立即让郭淮等人率兵防守北原。然而堡垒还未修筑完成，诸葛亮就已经派兵前来攻打了。所幸郭淮提前做好了准备，蜀军未能攻破，只能撤兵而回。过了几天，诸葛亮再次出兵向西而行。曹魏的将领们认为，诸葛亮此次出兵一定是准备攻打西围，进而攻取陈仓，但郭淮认为诸葛亮向西出兵只是虚张声势，为了让我军做出回应，而他真正的目标一定是杨遂。于是司马懿便让郭淮和胡遵前往杨遂，加强守备。当晚，蜀军果然没有前往西围，而是调转方向前来偷袭杨遂，但由于郭淮早有防备，蜀军没有攻下，只能撤兵而回。此后，诸葛亮驻守五丈原，司马懿则在渭水南岸按兵不动，双方就这样一直对峙着。司马懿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要消耗蜀军的粮草，等到蜀军粮草耗尽，诸葛亮便只能自行退走了。然而诸葛亮此次出征，在粮草供应上下足了功夫，不但在包斜道的南口囤积了大批粮草，还采用木牛流马运输，所以蜀军粮草充足。随后他还让士兵们在武功水西岸屯田种粮，与魏国的百姓和平相处，做好了与司马懿长期对峙的准备。就在这时，东吴对曹魏也发动了进攻。孙权率领10万大军进驻巢湖口，准备前去攻打合肥。如果说陇西是诸葛亮毕生所求之地，那么合肥便是孙权心中永远的痛。为了策应攻打合肥的主力，
孙权让陆逊和诸葛瑾率领万余人进驻江夏和绵口，让孙韶和张成等人进逼广陵和淮阴，以牵制曹魏的其他兵力无法救援合肥。满宠得知孙权亲率10万大军而来，连忙给曹睿上表，建议放弃合肥，将吴军引到寿春决战。但曹睿不同意，让他立即率军救援合肥的守将张颖，与诸将同心协力，务必守住合肥。他自己御驾亲征，即刻率领援军赶来支援。6月，满宠率军来到合肥后，募集了数十名壮士，以松枝为火炬，灌上麻油，顺风放火，火势在风力的作用下不断蔓延，很快便点燃了敌军的攻城器具。孙权的侄子孙泰率军前来救火，结果被满宠的士兵给射杀了。吴军不敢继续靠近，双方在合肥新城展开了对峙。数日之后，孙权得知曹睿已经亲自率军赶来合肥，再加上吴军的士卒很多都患上了疾病，攻城已然无望，于是只能下令撤军，其他2路大军也撤兵而回。此时的曹睿刚刚到达寿春，得知孙权已经撤兵后，大臣们便劝谏他引兵向西，前去支援司马懿。可曹睿却说，孙权的大军已经撤退，诸葛亮孤军无援，成不了气候，仅靠司马懿就足以抵挡了，我没什么可忧虑的。于是率军返回了洛阳。再来看诸葛亮和司马懿。诸葛亮见武功水的水位很浅，于是他让孟衍率军越过武功水，在河对岸扎营，引诱司马懿出兵。结果孟衍率军过河之后不久，天空便下起了大雨，武功水瞬间暴涨，阻断了孟衍与诸葛亮大本营的联系。司马懿得知后，立即派兵出击，攻打孟衍。诸葛亮连忙派遣工兵架设浮桥，命令弩兵向河的对岸不停射箭，以压制魏军。不多时，浮桥架设完毕，孟衍率军返回。司马懿见状并不追击，下令撤军而回。就这样，双方小打小闹的打了几仗，始终没有发生大规模的激战。到了8月份，双方已经对峙100多天了。诸葛亮数次发起挑战，但司马懿始终不肯应战。为了激怒司马懿，诸葛亮派人给他送去了女人的衣服，讽刺他像女人一样不敢出战，但司马懿依然不为所动。可是司马懿能够忍受，属下的将领们却实在是忍无可忍了，纷纷请求出战。司马懿为了平息将领们的情绪，担心引起众怒，立即给曹睿上表请求出战。曹睿得知后，连忙派遣辛毗为持节使者前来节制司马懿的大军。不多时，诸葛亮再次派兵前来挑战，司马懿一反常态，假装非常愤怒，立即整顿兵马，率领将士们做出要与诸葛亮决战的态势。结果辛毗手持杖节，立于军门之处，不准司马懿出兵。姜维得知后对诸葛亮说，辛毗仗节而来，司马懿恐怕不会出战了。可诸葛亮早就看破了司马懿的计谋，他对姜维说，司马懿本来就不打算和我军交战，他之所以做出力战的态度，其实只是做给属下将领们看的，表示他敢于出战，只是曹睿不准而已。但其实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，如果他真的想开战，还需要千里迢迢派人去请示曹睿吗？所以诸葛亮非常明白，司马懿就是想和他打消耗战。为了迫使司马懿早日出兵，他派遣使者前往司马懿的军营相约决战。然而使者到达后，司马懿并不和他谈论军事，而是对诸葛亮的日常生活表现出了极大的兴趣。他询问使者诸葛亮每天几点起床，每顿饭能吃多少米之类的话题。使者为了炫耀诸葛亮的勤勉，就对司马懿说，诸葛亮每天早起晚睡，凡是20丈以上的责罚都要他亲自批阅，所吃的饭食嘛，不到几升而已。使者走后，司马懿便对众人说，诸葛亮吃的很少，却事务繁杂，估计活不了多久了。果然没过多久，诸葛亮就病倒了。8月，诸葛亮的病情逐渐恶化，已经卧床不起了。刘禅得知后非常焦急，连忙派遣尚书仆射李福前来军中问候。李福了解完情况之后，便启程准备返回成都。然而没过几天，他却重新又返回了五丈原。诸葛亮见他返回，便对他说，我知道你此行返回的意图，之前我们虽然谈论了很多，但是有些事情并没有交代，你是想听取我的意见吧？李福点头表示认可。诸葛亮便对他说，
我走之后，蒋琬接替我的位置最为合适。李福说：“那么蒋琬之后，谁可担此重任呢？”诸葛亮回答说：“费祎可以继任。”李福又问：“那么费祎之后呢？”诸葛亮摇了摇头，没有继续回答。李福走后，诸葛亮又对军中的后事逐一进行交代。他让杨仪和费祎负责统领各军，有序地退回汉中，让魏延和姜维负责断后。当月，诸葛亮病逝于五丈原，享年54岁。之后，杨仪和姜维按照诸葛亮临终之前的部署，密不发丧，整顿军马，从五丈原撤退。司马懿得知后，连忙率兵追击。姜维给杨仪建议，将大军的旗帜全部调转过来，并且擂响战鼓，做出要与魏军决战的态势。司马懿见状，立即停止进兵，蜀军便缓慢后撤，退入了包斜道。这时，蜀军才正式发丧，众人才得知诸葛亮已经病逝了。百姓们给司马懿编了一句谚语说：“死诸葛，下走了活仲达。”司马懿得知后也不生气，笑着说道：“我可以预料他生前的计谋，但没法预料他死后的计谋啊。”之后，司马懿视察了蜀军遗留下的营寨，感叹地说道：“诸葛亮真是天下奇才也。”至此，诸葛亮历时7年的北伐彻底结束。他本人也在北伐的过程中走完了自己波澜壮阔的一生。那么，蜀军能够顺利地撤回汉中吗？魏延为何在撤兵途中发生叛乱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